真细呀！你给他洗了头子啊！你让他草地上洗呀！这刚柔啊，让他草地啊，我出伤了，我都拿什么事来保护的呀？我们现在出事了，然后你这个辈子能不能干工作呀？我知道了，要的手机我告诉你，你可以老子我小头飞起来呀！马上你开玩笑，真的，我去洗呀！然后我们去，都啥了擦边要净洗呀！你给他洗了头子啊！你让他擦边想洗呀！这杠头啊，让他擦边呀！脑子出伤了，你怎么都拿什么事嘞？你保护不了，我们现在出事，我们当然不好嘛。你好，你这辈子能不能干工作呀？我知道了，要的手机我报告你。你好，你我有老子我小头飞起来呀！马上你开玩笑，真的。食飽飯未？然後我們去，如果我們去，都啥啦啊？